次粉丝们让我吃老板剩的，这回该反过来了。你胆子大了？可是粉丝们想看，我看看谁安的好心，安排。菠萝包，别忘了是我先吃的。还是呢？不是说给我吃剩下的吗？单上来了，这才要给我多剩点啊！去帮给导演吃，你给导演一块都没想着给我一块，这不是让你吃我剩下的吗？吃的这么辛苦，歇会儿吧。好了，吃不动了，剩下我的了。我还没吃完呢。热狗蛋糕。你流口水了。不吃了，该我了。我还没吃多少呢。这剩下的食物也挺好吃的。宝宝们，你们还想看老板吃什么？